众所周知，随着《姐姐2》临近收官，节目热度有了明显提升。如今第4轮公演已经全部结束，那英、周笔畅将以队长的身份带领杨丞琳、张柏芝、容祖儿等12位姐姐冲击最后总决赛，争取出道名额。如今成团夜即将来临，决定成团人选的冲浪榜也于本月正式开启。而在14位姐姐里，最让人惊喜莫过于张柏芝了，率性纯真，能接梗，玩得开。张柏芝呈现的模样和大众印象里的她有些不一样，褪下光环，她会因为小考不理想而苦恼，会为了舞台的完美呈现而熬夜苦练。如今的张柏芝演出渐入佳境，在4公舞台中，张柏芝成功撑起演唱，杨丞琳更是开口会将气氛推至高潮，引得现场观众沸腾。近日，杨丞琳在宣传《姐姐2》，她坦言，随着4公舞台的结束，大家看见姐姐们为了成团付出的艰辛与汗水，也惊艳于她们在公演舞台上的表现。但是说实话，要是问这次对哪一位姐姐的表演印象最深刻，个人应该会选张柏芝。她不断刷新着大家对她的印象，个人喜爱度排名就足以说明大家对她的肯定，哈哈哈。随后杨丞琳透露，姐姐2总决赛来临，自己是常被张柏芝闹钟吵醒，在隔壁每天我都听得见，哈哈哈。这原因也是让网友笑翻。当然，从私下的互动中可以看出，杨丞琳与张柏芝的关系还不错，节目外感情很好。最后，浪姐2收官在即，说说你心中的最佳成团名单吧。